现在我们要去开箱一下水牛城的亚洲超市。我们今天为什么要来亚超啊？我们今天为什么啊？就无聊啊。什么叫无聊？对啊，哦，一进来就闻到一个浓浓的这个，那不知道是什么酸菜的味道。我觉得亚洲超市好像都会有这个。什么意思？哦，意美蛋卷，看。哦，你看上好家。今天先从生鲜区蔬菜开始看，看一下这边有豆芽菜，要拿一些吗？要吗？不是，我说葱，要吗？葱。葱不用，我们先吃火锅。对啊，啊，蘸料啊。葱跟香菜还是。我们还没算呢。有啊，它这边有写啊。多重？3块。哦，一磅哦。对啊。嗯，有绿豆芽跟黄豆芽。啊，葱的话一束是1块钱。对，也要加上税。哎，然后这个好像不用，这个不用，原型食物。一般的 ，enoki。然后这个是有机的。那我们要买金针菇吗？我想吃，那就买啊。割韭菜。好啊，就是拿一些普林。普林。吸收一些普林。普林有什么益处？普林就是会通风啊。要吃什么就买啊，小黄瓜。嗯，面削掉，然后吃里面中间这个。哦，就这一部分外面不能吃。啊，对啊，都是青菜。哦，还有蒜，九层塔。因为蒜。没有，蒜苔是这个。蒜苔是后面这个。冬瓜。是夏新伟最喜欢的。夏新伟跟人家相撞了哦，开车都不看前面。哦，对对对，这个要买。有三角。不，就是这些豆制品，味噌各种味噌。这是卤豆干。嗯。然后下面是各种豆腐。还买白菜啊。啊，有吗？有啊。好吧。这个酒酿，哎，这个夏新伟最喜欢的酒酿。对啊，对啊。你看台湾皮蛋。哎，夏新伟嘞。哎，不要自己偷偷买自己东西好不好？这个火锅料要买这个还是买那个？对，这牛筋啊，随便啊，反正夏新伟弄的，不关我事。什么？像这种黄色的那种，对，这种。一到两刀。哦，好啊。没有话就是。啊，这个是，哦，对，没事。这要小豆皮还是？买点桂冠的这个鱼饺、蛋饺。你看，支持一下。来，我们要买哪一种鲜心肠？看一下。都是5.5一包啊。那买这个好了，买这个了。哦，各位，这边还有卖米的，你看这么多米。那我个人是都吃这一种的，这个对，这个客家烧仙草，这个就是台湾的。买一个好了，哎，买一个好了，当甜点。我看一下夏新伟平常最喜欢吃喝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东西？Smoothie， 奶昔耶，说不定没有了。还是我们喝宝矿力？喝宝矿力？你干嘛喝宝矿力？
水饺皮，还有奶奶黄包、馒头、奇美的，你看奇美的，还有笋包、高丽菜包、味全的，都有啊。这个是哦，咖喱鸡肉饭呢。对啊。这个我有拿。喂，这个这边居然有这个椒盐梭子蟹。梭子蟹是什么？就螃蟹啊。你看枸杞，要什么都有。各位观众，你看我们的火锅底料，跟各位介绍一下，有德庄的，还有六婆。你要吃哪一种？小龙坎，还有这个新的皇城老妈，哦，这是麻辣香锅。我想吃番茄火锅。那你买啊。这个菌菇的，你要吃麻辣啊？对，你要吃麻辣吗？那个谁啊？我跟 Noah。你跟 Noah 吃吧。对啊。什么意思？就大家用一个就好了吧，或者两个就好了。还是我买吃吃看小龙坎的好了。我没吃过小龙坎，买这个海底捞，每次都买海底捞。那我买那个原味红天。哦。那就也是买。冬粉啊。还是我买一点水饺。要不下去煮啊？你看，水饺。还有汤圆呢，大家过年过节的时候可以吃汤圆。羊肉牛不吃。好了，那我们就结账吧。我猜这一车大概120。那我去偷偷拿一下你要什么？我要去买康宝冻的汤料。拿一个，这个是不是？对。来看一下，看一下，一包2.5，对，还有玉米浓汤，对，嗯，我都买这个啦，海鲜总会啊，你喜欢喝的，因为台湾买不到，哦，嗯，台湾没有这个吗？好像吧，我记得台湾没有，什么米醋，有，那种什么味淋，对，这些都是味淋，嗯，还有酱油。你看，还有爱滋味甜辣酱，所以今天夏新伟没有带我们逛所全部，他只有带我们逛生鲜跟那个肉。下次大统华再拍一部送。真的很累耶，不然观众可能不知道。大统华就是多伦多一间就是很好逛的亚洲超市。嗯，对。那为什么要去逛？因为他那边东西比较多，然后价格又比较便宜。是吗？那这一集如果点赞过200的话，那我们下次就带大家去逛大统华。来来来，上货上货。各位观众，总价就是116.16，你看我猜的没错吧？那我们现在就买完了，我们现在准备要去同学家、朋友家吃那个。刚刚这些买煮的东西，我们今天那个逛超市就到这边，然后下次还想逛什么，下面留言，点赞超过200，我们就去加拿大的那个大统华。OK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好幸运哦！谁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就都可以。嗯。She said she wished to have a boyfriend. Yeah, that's so true.
I think that must be the first one. Get married to this year. Don't interrupt me. Yay. 生日快乐！ Yeah.